他死了吗？这可难说哎。哦，我没听到他的心跳哎。你看，他在呼吸。他真帅。如何才能走进你心田？如何付出才能与你相依？如何才能看见你对我微笑？一起漫步，一起奔跑，坐在那沙滩望着夕阳，只有我俩相偎相依，直到永远。你看着我血压高，让我紧张，你很高兴是不是啊？一个女孩刚刚救了我，她在唱歌，她的歌声实在太美了。哎，亚历克，我看你这海水喝得太多了，我们走吧。麦克斯来了。我们必须把这事儿忘掉，这事儿没发生过啊，国王不会知道的啊。你不能告诉他，我也不会告诉他，我们不就安全了吗？不知何时，不知何日，但有件奇妙事将发生。终有一天，我会与你一起飞。